今天我们先来关注这个小时重要的国际新闻。首先是美国五大主要报纸关注的头条新闻。在《纽约时报》方面，头条是沙特阿拉伯承诺援助埃及，此举削弱了美国在当地的努力。奥巴马总统敦促尽快进行银行管理的改革。还有中共文件警告七大威胁，要求党员抵制宪政民主还人权观念。在《华盛顿邮报》方面，头条则是阿拉伯世界领导人们在埃及的议题上意见分歧，互相争夺主导权。埃及穆斯林兄弟会的精神领袖遭到逮捕。巴基斯坦前总统穆沙拉夫被控在2007年谋杀当年的总理布托女士。接下来是今日美国报 USA Today 的头条新闻。今日美国报方面的头条是巴基斯坦前总统穆沙拉夫被控杀害前总理布托女士。还有埃及前总统穆巴拉克将被释放，拜登副总统的儿子德拉瓦州州长伯拜登住院。而在洛杉矶时报方面的头条则是环保人士抗议修改塔霍湖的相关规定，加州法官裁决囚犯若是进行绝食抗议，监狱的管理人员可以强迫喂食。还有优胜美地公园附近的公路因为野火蔓延而关闭。最后是在华尔街日报方面头条则是中东盟友阻碍美国对埃及的努力，美国联准会可能减少债券的购买，引发了印度的担忧。还有中国的银行利用复杂的程序给予客户超越信贷上限的贷款，分析师说这有重大的风险。星星，以上就是这个我们看到美国的这个主要报纸媒体啊，还是关注埃及方面的局势。